这边所有的角色呢都是带上四星的武器的，包括草神国家队也是一样，都是全四星的武器。然后命座上面呢，雷神跟草神呢都是灵命的，我只带雷神跟草神而已，只带两个金的造价。好的，大家好，我是小华。首先雷神先跑去左边开战机，敲雷战机加攻击力开大。好，巴金特开始出招，现在他已经减了抗性了，因为我们已经火雷超载了。好，雷神这边打重击，重击有时候可以打到两只怪，因为这边呢他的怪物会走散了，所以比较麻烦。好，这边我是准备打第二波了。好，响铃开大，雷神开大结束。好，第二波怪物要出来了。好，这一波利用超载巨怪走去右边，把这只怪物推过去用重击。好，雷神大招结束了。这边夏洛雷开大，战技加攻击力，白特开大，然后响铃吃球，然后再开大。好，雷神现在开大可以打到两只，然后疯狂重击，因为重击范围比较大，可以打到两只，那也可以巨怪可以推过去。好，这边就直接用锅巴打死他就好了，我留技能去第二阶那边。好，现在到下半，先开大，因为他还没有钻出来，放鸟，战技挂草。好，星球开大，九仙人战技开大，然后星球出来踢两脚，赶快挂水残种子。好，打完这一波他就会钻去地上了，然后利用飞蟹耳飞过去，把鸟放在那边，草神挂草，九仙人开战技，草神开大加精通，然后星球续大招，然后到九仙人开大招，草神疯狂输出。好，星球出来踢两脚，九七人战技用种子炸他，召唤奥兹。好，换草神疯狂拼 A， 结束了，用草神收尾而已。这里，好，现在到第二阶上半，雷神战技挂雷，夏洛雷战技加攻击力开大，白特开大，然后白特战技响铃出来吃球，放锅巴开大。好，然后雷神准备开大招。好，这个就是这个队伍的操作流程了，可以看到很快我就要把他们两个打死了。好，第一波结束。好，下一波还是一样，夏洛雷战技加攻击力，夏洛雷开大，巴尼特开大，然后巴尼特战技响铃出来吃球，锅巴大招，然后雷神开大，又把他们两个的血压下去了，然后过去重击。好，差不多结束了。好，这边还是一样，留技能放锅巴，用锅巴收尾。好，结束。好，第二波的虫还是一样，草神开大，然后放奥兹，然后草神准备挂草，然后冲过去，还有用飞蟹耳飞过去吧。好，星球开大挂水，九七忍战技，换星球出来踢两脚，然后冲过去对面那里，然后草神疯狂拼 A， 这边留着九七人的大招，因为这只虫等下会飞上天空的，我可以用九七人的大招把它炸下来。好，等它出来的时候呢，去战技种子飞过去炸它。好，星球开大过后呢，到飞蟹耳召唤奥兹，然后草神疯狂拼 A 还是一样，利用钻地的真空期呢，草神开大。好，这边它飞上天空了，九七人的大招要开了，要在它的背后这边开大，它就会掉下来。因为他的三颗风球会在那个位置，然后就是疯狂输出，该挂水挂水，该挂雷挂雷，然后开完技能过后呢，就到草神出来拼 A， 就是这么简单。好，这边他真空气了，草神开大，这边我慢了，如果快点的话不会浪费这一波。好，等他出来召唤奥兹，疯狂拼 A， 而且我的星球没有技能了。好，我先星球开个大招先，要不然没有得挂水。然后冲过去，九七人先战技，然后星球再出来踢一脚挂水。好，他钻到地上了。好，出来了，飞过去，疯狂拼 A。好，九七人的战技没有了，等他出来开战技。然后还是一样，去他的背后这边开大，把他炸下来。
然后这边就直接用锅巴打死他就好了，他就会掉下来了。好，结束。第二间这只虫确实有点麻烦。好，到最后一间，雷神战机还是一样，夏威的战机加攻击力开大，然后百特开大，然后战机出来，然后祥林出来吃球，锅巴开大，然后雷神再出来开大。好，这就是一套流程了。 好，还是一样用重击狙怪，打不死没关系。来第二波，这边要等一下的。如果你动作太快的话呢，祥林会有一点点真空期啊。好，第二波我绕入到右边的怪物这里开大，超载把它炸过去，利用这个超载把他们两个聚到一起。好，加攻击力，开大。 艾特开大，战绩祥林出来吃球开大。好，雷神收尾。好，结束，就是这样。好，下半我先冲过去偷吃那一颗球先，上半留下来的，再过来开。一开，草神开大，挂槽，召唤奥兹，九七人开战绩，行球开大，踢一脚，第二脚留下来先。 好，换飞蟹耳，射他的中间，他中间发光了。如果中间没有发光，我们就打他左边跟右边的那个翅膀。好，现在到草神疯狂平 A， 然后九七人开大，蓄战机。好，草神开大。到星球开大。然后飞蟹耳召唤奥兹，然后换草神出来平 A。 好，九七人蓄战机，开大。 到飞蟹耳开大，蓄奥兹，行球踢两脚，然后草神出来疯狂拼 A， 要结束了，开个大招。好，结束。第三间是比较简单的，比较难是第二间而已，那个杀虫的那一边。这一次的深渊比较有挑战性的呢，都是在下半间，也就是说你带上的角色呢，最好就是没有太长的真空机的，比如说草行九这个队伍，就是没有太长的真空机，比较适合打下半间。 因为下半截第一间跟第二间的魔物呢是会转到地上了，所以你需要用真空机比较短的这些角色去打。然后还有第三间呢，最主要就是那个怪物呢是会飞上天的，所以你要带一个弓箭手，不管是夜蓝飞蟹耳都好，一定要带上一个弓箭手，这个草星九的队伍你才能够打第三间比较轻松。如果大家想要优化这一个队伍的话呢，可以考虑在草神的这个队伍呢，飞蟹耳放上夜蓝。 然后雷神的这个队伍呢，可能可以带上水神，就是雷夜琴夫的队伍，也是很不错的。如果要优化这两个队伍的话，如果大家只有雷神跟草神的话，这个队伍算是比较低造价的了，就是全部是四星的。那我也带上四星武器给大家看一看。好，如果我这个影片对大家有帮助的话，就多关注一下我这个频道吧。再见各位，拜拜。